如果您的咳嗽半个月都还没有好，我教您一个土办法，简单又实用，现在知道还不晚。要是您经常咳嗽咳痰，一着凉或者是一吹冷风咳的就更厉害了，有的时候咳白痰，有的时候痰咳不出来，严重的时候咳喘胸闷，甚至不能平卧躺下，这其实就是张仲景在《伤寒论》中记载的寒饮伏肺的典型表现。中医讲寒则温之，陈医生教您一个小方法，用的是家里厨房就能够找到的几味药材。我们准备生姜5片，葱白3段，去核的大枣5颗，煮水代茶饮，能够温肺散寒，化痰止咳。经辩证为寒饮伏肺、寒咳的朋友，不妨坚持3天试试看。关注我，了解更多中医知识。